2014年10月31号14时许，沙鹿区镇南路一段与平溪路口发生一起汽机车交通事故案，是我们本分局员警巡逻勤务，经过发现及时处置。该交通事故机车骑士因酒驾，以等朋友为由，借故拖延警方酒测时间，期间警方提供矿泉水以与机车骑士漱口，是机车骑士朋友王显到场后，警方对机车骑士再度实施酒测，为王显要求机车骑士不要给予警方实施酒测，警方表示现已执行公务中，请王显离开现场以免妨碍公务。王显对员警怒骂不雅字眼，警方立即上前逮捕。制压制过程中，王显女友上前阻止，造成王显女友脚部不慎致伤。前案对蔡兰依公共危险罪嫌，王显依妨碍公务罪嫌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。